同学们好，这节课呢，我们来学习 Python 环境安装及其开发工具。那么安装 Python 环境，我们首先呢需要去官网去下载 Python 的安装包。那么大家看一下，我们进入到这个网址呢，可以去下载我们的 Python 安装包。我们现在呢使用的版本呢是 3.7。我们进入到它的官网。官网大家看，这是它的官方网站啊。进入到以后呢，我们选择这一项64位的，或者是32位的可执行安装程序为什么要下载可执行这个呢？可执行安装程序呢，下载下来是一个.exe 的方便我们进行安装。那么有的同学呢不清楚自己该下载是64位呢，还是这个32位这个主要取决于你的计算机的位数怎么看呢？在你的电脑上选择此电脑右键属性，在属性当中呢，我们可以看到这里面有一个系统类型后面呢就标记的是你当前电脑的位数你比如说我这个电脑呢是64位，所以呢我就下载64位的。那么大家呢点击这个就可以进行下载了。那么也有同学会问我打开是英文版的你这个怎么是带汉化的呢？这个汉化功能呢，主要就是由这个谷歌浏览器进行了一个翻译我们点击这个显示原始网页。那么大家打开以后如果说你直接访问的时候呢，它默认是英文版的那么大家只需要下载这一个就可以了。那么我在课件当中呢，这里面也给它标记了。就是64位呢，大家只需要下载这个找这个英文单词就可以了。那么下载下来以后，我们就进入到安装过程了。我们给大家看一下下载完以后这个样子是什么样的。下载完以后大家看到的安装包是这个样子的Python-3.7.4-amd64.exe它是个 exe 的程序我们只需要双击它就可以进行安装了。因为我的电脑呢已经安装过了所以说它提示的是重复安装或修复或者是卸载因为 Python 的这个环境安装起来比较简单所以说我这里面呢给大家通过课件呢来看一下它的基本的安装的过程那么第一步呢，你双击这个.exe 呢，就会打开这么一个如图所示的窗口打开这窗口呢，大家能够看到这么两项我们选择第二项自定义安装。当然，如果你选择卸载就安装，它直接就装在这个 C 盘了。那么我们这个安装包呢，不建议大家装在 C 盘，因为 C 盘是我们操作系统的这个系统盘因为我们的电脑用到一段时间以后呢，经常要重新安装系统。那么重装系统的时候呢，你的 C 盘就被格式化了所以说呢，会导致你的这个所开发的这个环境呢，有一些依赖包呢会丢失或者彻底就丢了。所以说我们建议大家呢，将你的环境Python 环境安装在其他盘符所以说我们选择这个自定义的安装，并且呢将这个勾选住也就是这样的选这一项，然后呢勾住这一勾这个勾的作用就是将当前 Python 的安装路径写入到操作系统的环境变量当中这个呢稍后我会大家去解释一下。那么点击这项打出这个勾，然后呢点击这个自定义安装就点击这个箭头这个，然后呢就进入到这一步了，将上面3个勾呢全部勾选中勾选中，然后呢点击下一步当然这3个勾呢，其中有2个我介绍一下。那么这个 PIP 呢，就是一个包管理工具将来我们这个 Python 呢所依赖的很多这个包呢，都可以通过 PIP 这个工具呢进行安装。那么这个 IDLE 呢，是它这个包里面自带的一个简单的开发工具非常轻量级的一个 IDLE 开发工具。我们一会儿安装完毕以后呢，会看到然后呢点击下一步。点了下一步以后呢，大家将上面几个勾呢全部勾住然后这个路径呢，你选择 D 盘、E 盘或 F 盘，或者你有其他盘符可以选择。然后呢点击
安装啊。点了安装以后呢，我们就进入到这个安装的一个等待过程啊。然后呢，再等待，然后呢，这样呢就安装完毕了啊。中间呢没有什么其他的这个需要添的，所以它的安装过程还是比较简单的。那么安装完以后呢，点击 Close 就可以了。安装完以后啊，我们可以在你的操作系统当中啊，开始菜单下面能够找到它的安装目录啊。这个我们来看一下啊。假设我们现在安装完毕了，我们来找一下。我们大家看一下啊，会看到这么一个。然后呢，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那么这里面呢会出现一个 IDLE 这个轻量级的开发工具。那么检验我们的 Python 啊到底有没有安装成功，我们需要点击这个 IDLE。好，大家看一下啊，打开这么一个开发工具的小窗口啊。那么在这个窗口当中呢，它就显示了当前我们 Python 的版本呢是 3.7.4 啊。在这个位置呢，可以去编我们的代码啊。我们随便写一个啊，1+1啊。那么大家看，它是可以正常去执行的。那么这个小工具呢，它是一个交互性的小工具啊，就是说我们所接即所得啊。我们在这地方敲代码回车，那么这行代码就会被立刻去执行，并显示出它的结果啊。所以说它是一个交互性非常强的一个轻量化的工具。那么这个工具呢是自动啊被安装的啊。那么我们在安装的步骤当中啊，其中我们在这一步当中，大家看我们勾选中一个 IDLE 啊，将这个勾打勾了啊。所以说呢，我们就会看到这就是那个 IDLE 啊，那个开发的轻量级工具啊。到此呢，我们 Python 这儿呢就是安装成功了啊。那么 Python 呢安装这么简单啊。那么安装完以后啊，有的人呢他不喜欢使用那个 IDLE 啊，喜欢用这个 CMD 呢去执行我们的 Python 命令啊，执行我们的 Python 命令。那么我们在这里面呢输入 Python 回车，我们可以看到我们这里面呢也能够进入到那个轻量化的交互性的命令窗口啊，和我们这个 IDLE 呢是一样的啊，是一样的。我们在这里面呢也输一下1+1，那么大家看到啊有了答案了。那么这两个窗口都可以啊，大家都是可以的。那么有的同学呢，你在你的电脑上输入这个命令啊，就是说如果你安装的时候呢没有打勾啊，没有打勾，哪块呢？就是这一块啊，就是你在安装的时候呢没有将这个勾呢勾选中啊，没有将这个勾选中啊，可能呢你缺少环境变量啊，那么你输入这个 Python 命令呢就不会被识别啊。你比如说我们这里面退出一下，好，退出一下。那么什么是环境变量啊？我们找一下啊。我们在这地方点击高级啊，点击环境变量。大家看这个 pass， 那在这个里面呢，我们能够找到啊，当前这个 Python 的路径啊是在一盘啊，就是说安装在了一盘 Python 目录下面的 Python 37这个目录下。那么它在环境变量当中呢，就将这个安装路径呢写入到我们的这个环境变量里面去了。那么我们将来去执行程序的时候呢，会自动的去从这个目录里面去找到我们对应的 Python 命令。你比如说我们这儿呢，给大家来演示一下啊。那我们这个地方呢，输入这个 Python 后面带一个 exe 回车好，大家看啊，我们这个地方呢 Python 点 exe 啊，和这个直接输 Python 呢，效果呢是一样的啊，效果是一样的。那么为什么输这个 python 点 exe 啊，输这个命令呢，它就能够执行这个命令呢？就是因为我们在这地方呢输入这个命令以后，它会从上到下
在这些路径里面呢去查找什么呢？查找我们当前所输的这个应用程序的启动程序。而我们这个 Python 点 exe 啊 exe， 那么这个小应用程序在哪儿放的呢？就在我们这里面环境变量里面所罗列的这个第二个路径当中。我们呢把这个路径呢复制一下，大家看，就是这个命令就是这个命令。那么如果说我们在当前的这个一盘下我们再输一个文件我们再看一下我们来新建一个a 点 txt 我们给这个 a 点 txt 里面呢随便写点内容。那么我们在这个窗口当中exit 我们呢退出一下那么在这里面我直接输入这个文件 a 点 txt 能不能直接打开呢？回车，大家看它是可以直接打开的。那么它为什么可以直接打开呢？就是因为我们在这里面输入 a 点 txt 以后它会从我们的这个环境变量里面的路径从上到下在每一个路径里面去查找我们这个文件存在不存在，存在的话就将它打开了。那如果说我们将这个路径呢直接删掉删掉的话，它是找不到的。你比如说，我们将这个先复制一下，大家看这个路径呢现在呢没有了，我们点击确定，确定这个时候我们在这个地方呢输入 a 点 txt， 我们将它也退一下。好，重新打开一下 a 点 txt， 大家看这个命令呢找不到了那为什么刚才我删了以后还能找到呢？可能是有缓冲我们关了以后重新打开，大家看到 a 点 txt 找不见了。我们再输我们的 Python 大家看也找不到了。为什么找不到呢？就是我们在环境变量当中呢把我们刚才的路径呢删掉了就是我们刚才在 path 当中将我们的路径呢删除了，所以说它就找不到了。那如果说我们不往进行添加路径，可不可以打开呢？也是可以打开的。那要求我们直接切换到我们的安装路径一盘 cd Python 我们再dir 看一下我们里面有个 Python 37cd Python 37进来，我们来看一下。那么在这个路径下面呢，就有我们的 a 点 txt， 还有我们的 Python 点 exe 这个时候我们输一下 Python 输入它，那么大家看一下它就可以使用了。我们再输1+1可以，然后呢 exit 我们必须退出一下退到我们这个 cmd 窗口的命令模式下。我们在这个地方再输入 a 点 txt， 大家看可以打开，但是呢，你必须在你当前这个启动的这个程序或文件的目录下，才可以敲这些命令，否则呢是不会识别的你比如说我们这个时候呢，再切换到我们的 C 盘，这个时候再输入我们的 a 点 txt， 那么它就找不见了，因为它默认会在 administrator 下面去查找然后我们再输我们的 Python， 它也是找不到的或者 Python 点 exe， 它呢也是找不到的。所以说我们为了能够在不同的这个路径下敲我们这些命令呢，都能够被系统自动去查找到的话，我们需要在我们的 path 目录下将我们的这个路径呢添加进来就可以了。好，点击确定，确定，确定。好，将这个窗口呢我们关一下
关一下，我们重新打开我们的 CMD 窗口。这个时候呢，我们在 F 盘啊，我们输一下我们的 Python， 大家看可以啊，来运行一下啊，但这个是输错了啊。好，1+1啊，没任何问题。好，我们推一下啊，输一下我们的 a 点 txt， 大家看也是可以打开的。当然，这个你是可以去进行自定义的啊。好，这就是有关 CMD 啊 ，CMD。那么刚才呢，我们看到我们通过这个 IDLE 呢自带的这个小工具呢，可以写我们的程序啊。那么我们在实际项目开发的时候呢，我们肯定要用一个专业化的开发工具啊。这个工具呢叫做 PyCharm 啊 ，PyCharm。PyCharm 这个工具呢，相对来说它的代码提示特别好，它里面内置了非常多的功能模块，适合我们去开发大型的项目啊。所以说呢，我们建议呢，大家在学习时候呢，使用 PyCharm 啊来进行学习。然后呢 ，IDLE 呢是适合大家临时去调试一个小程序啊，来进行使用啊。它们之间可以进行相互的融合在一起去使用。那么这个工具呢，首先呢，大家需要去这个网址呢去下载啊。当然这不是官方网址啊，是咱们国内的一个下载站啊。我这儿呢，为了速度快，提前呢已经给大家打开了啊。大家进入到这个官方网站啊，在这里面呢有它的这个版本啊，2019年的1啊这个版本啊，点击下载啊，在这里面呢大家下载啊，这里面每个链接都可以进行下载啊。那么我这儿呢也是通过这个官方网站呢，已经将它下载下来了。我们看一下啊，下载下来以后呢，安装包是这样的啊，大家看这是安装包啊。然后呢，只需要双击它就可以进行安装了，因为它的安装也是比较简单的啊。所以说呢，我为了节省时间啊，节省我们录课的等待时间啊，我也把它做成这个课件的这个每一步啊，放在了课件当中了。当然，这个工具呢，大家看这是安装后这个工具的这个效果啊。那么它怎么安装啊？我们来看一下首先呢，就是你下载好你的这个软件啊，大家看啊，软件名称长这个样子的啊。然后你一双击它就可以进行安装了啊。那么一双击呢，就进入到这么一个界面就这么一个启动的界面。然后呢，点击下一步啊。这里面路径呢，大家选择你的 D 盘或 E 盘啊，进行安装就可以了。不建议大家装在 C 盘啊。然后呢，紧接着将这里面的勾选中啊，将这个勾选中这里面没有什么特别提示呢，就直接下一步就可以了。好，然后呢就是进入到这个安装的等待过程了啊。再安装，好，安装完毕了。好 ，finish 啊。好，这呢就是它的这个安装啊。当然了，在课件当中展示呢，安装呢非常快啊。那么大家实际在安装的时候呢，等待的时间还是比较长的啊，得几分钟甚至几十分钟才能够安装完毕。好，安装完以后啊，我们来看看这个工具啊。现在给大家看到的是这个 PyCharm 的这个工作界面啊。这个软件呢，我们随着课程的不断深入啊，我们会不定期的介绍一下这个工具的每一个功能模块是怎么去使用的。那么本节课当中呢，大家只要明白这个工具怎么安装啊，能够安装成功以后，简单写一个小的程序啊，能够去调试它就可以了啊。那么这个软件啊，大家看啊，那这个软件你安装完以后啊，是这个样的啊。我把它稍微退出一下啊。我们点击这个，因为大家看啊，我现在呢已经有一个项目啊，就这里面呢已经有一个叫 CoreS Code 的这么一个项目啊，我把它折叠住。那么你
刚刚安装完以后，你打开的样子跟这个是不一样的啊。那么大家刚刚安装完以后呢，你启动起来以后，你的软件界面是长这个样子的。那么这里面呢，如果说你想去创建一个项目，你就点击 Create New Project 就可以了。如果说你想打开一个已有的项目，就选择 Open 啊。这个呢是版本控制啊，我们在讲到这个 Git 的时候呢，会给大家去详细讲这个选项。那我们看如何去创建一个项目啊，使用我们的 PyCharm， 我们点击 Create。那么这里面呢，大家选择这个 Python 啊，选择 Python 这个项啊。那么这里面有这个 Django 的这个框架啊，包括这个 Flask 啊等等啊。我们现在呢，先去学习啊，一个一来啊。我们现在常规所创建的项目呢是 Python 啊，它的项目。然后在这个地方呢，输入你这个项目的项目名称啊，项目名称。那刚开始学呢，不建议大家先掌握这个虚拟环境啊，先不用管它啊。那在这个地方呢，输入你的这个项目的这个名字啊，你比如说，假设我们叫做 My Item， 然后呢，这里面我们选择 Create， 稍等。好，我们大家看一下啊，已经创建完毕了。因为它创建完以后，下面还需要加载一些东西啊，进行扫描。那么大家看，我们这个创建叫 My Item 啊，然后呢，我们点开它，我们呢选择右键啊，右键啊，创建一个 My Item 这个项目以后呢，然后呢，通过这个鼠标右键啊，稍等一下，选择 New 啊 New， 我们可以创建一个我们的 Python 文件啊，当然还有其他文件啊 ，Python 文件啊，我们用的是 Python 文件。我们在这个地方呢，你为什么创建一个1-1啊1-1？那么后缀呢 py 啊，注意 Python 文件的后缀呢是 py。当然你也可以不写这个后缀啊，因为它这个类型本身就是个 Python 文件啊，直接点 OK 就可以了。好，这样的话我们就创建了一个 Python 文件啊。然后呢，我们在这个位置呢，可以写我们的这个程序啊。你说写一个简单的1+1啊，好1+1，好，大家看啊。那么这个语句呢，暂时先不用去掌握它啊。如果你会就理解了就可以了。那么在这里面呢，意思就是说我们打印一个1+1这么一个结果。那么在这里面呢，我们输入这个对应的代码，我们去执行它就可以了啊。怎么执行呢？在这个位置，鼠标右键我们有一个 run 1-1，这个1-1就是我们这个 Python 文件的这个名称啊。选择 run 1-1，我们可以看到在这个地方呢就出现了2这个结果就出来了。那么这个地方是它的这个终端就是结果的这个输出终端我们腾讯运行的结果都在这个地方呢可以显示出来。那么我们在使用这个工具的时候呢，肯定要对这个工具呢进行一些这个修改你比如说，你创建了项目以后，你肯定呢会去关闭这个项目，是吧？将这个项目关闭。那如何关闭这个项目呢？点击 Fill 选择这个 Close Project 就可以关闭了。那么如果说下次你还想打开这个项目的时候，我们就选择 My Item 选择这一个，那么它就进来了。那么如果说我们
在当前的项目里面还想打开以前的项目，怎么办呢？我们可以点击文件，Open Open， 去查找你以前的项目啊。你比如说我在以前呢也有项目，大家看，你比如说我有一个以前项目叫 QX Code， 那么这里面已经有一个项目了，那我再打开一个项目，好，点 OK。这个时候大家可以看到这么几个按钮啊，到底该点哪个按钮呢？如果我们选择 This Window 选择 This Window 的话，我们会看到什么效果呢？就是我们打开的 QX Code 的那个项目会覆盖掉当前这个项目，当然这个不会是真实的将我们的这个磁盘当中覆盖啊。我们来看一下，选择 This Window。这个时候呢，我打开这个以后啊，我们来这儿看一下，我们发现原来那个项目呢，位置就被替换成了新的这个项目的这个位置了。那我们呢，在这个项目的基础上，我们再 Open 再 Open 哪个呢？Open 我们刚才那个创建那个 My Item 我们点击 OK。那么如果这个时候大家明白这个 This Window 这个按钮的功能了就是它会打开我们即将要打开的这个项目，然后呢，现在这个项目呢会被关闭掉就在当前这个窗口呢打开现有项目之前项目呢就被关闭了。如果选择 New Window 是什么意思呢？我们来看一下。选 New Window 以后呢，我们打开了 My Item， 就是我们创建的项目以后，那么我们那个 QX Code 呢，我们看到 QX Code 在这里面，我们会看到它会开启两个工具就是 Pycharm 呢会开启两个窗口，原来的窗口呢还是存在的，再打开一个新的窗口两个窗口存在这么两个项目那现在呢，我们把这个 My Item 这个呢关闭我们只留下 QX Code 这个项目。我们再点击 Fill Open 再重新打开我们这个 My Item。这个时候呢，我们不选 New Window 了选 New Window 大家刚才也明白了，它打开的是两个窗口我们选择这个附加选择附加或叫追加点击，大家看那么追加之后就是说它会将我们新打开的这个项目呢直接追加到本这个项目环境当中，所以大家在这里面会看到有两个。那么如果大家想在一个窗口里面打开多个项目的时候呢，可以选择这一项Open。你比如说我这儿呢还想打开一个项目你比如说这个 Get NMG 这个，想将这个项目呢也放到这个目录下面，那我就选择附加这个是这样的。好，这就是我们这个有关它的这个打开。当然了，创建也是一样的。当我们去创建一个项目的时候再创建My Item 2，好，点击创建。这个时候大家再看 This Window、New Window 附加等等取消，大家就明白它们是什么意思了。那么关的时候，右键点击这个大家看这个时候关的时候close 当前窗口它意思是关闭当前窗口然后呢里面哪个不想要，直接把它删除就可以了这个里面也可以删除然后这地方呢点击 Open 你比如说我们这里面呢打开我们的 My 这个窗口。My Item 好，真的是我们打开我们的这个。好，那这个工具的有关打开、关闭我们就介绍到这里面那么，每个同学呢，他在做开发的时候呢，或者我们的这个程序员在做开发的时候呢，都喜欢对这个开发工具的字体大小字体颜色包括这个主题代码的风格、行距等等
啊都喜欢去修改啊，修改到符合自己的要求。那这个该怎么做呢？这个是刚才我讲的这些啊。那么我们来看一下啊，首先啊，就这里面的这个代码的这个字体啊，那么这个工具呢，你默认安装完以后啊，这个字体呢和我现在录屏啊给大家展示的字体呢是不一样的啊。那你怎么去修改呢？我们所有的修改都在这个 settings 里面啊，都在这里面。那么打开以后啊，大家看啊，打开也是这样的啊。点击第一项啊，在这个里面大家可以选择它对应的这个风格啊，主题啊，D 开头这个啊，我们点击 OK， 稍等。那么大家看啊，是一个黑色的啊，偏黑色的这么一个风格啊。然后呢，我们再点击 Settings。那么大家平时自己做开发或学习的时候呢，推荐大家使用这个主题啊，因为它不怎么刺眼睛啊。那么这个因为我在讲课录屏的时候呢，如果采用黑色的时候呢，再加上这个服务器的这个压缩功能啊，会导致这个字体特别的模糊啊。所以说呢，我就在录屏的时候呢，就选择默认的这个亮点的颜色啊。应用，稍等啊，我就选这个颜色啊，比较亮堂一点。那么有关上面的字体呢，大家可以选择这个啊，在这个里面去调整啊。我呢使用默认啊，没有调啊。然后呢，还有就是它有关它这个字体的大小啊，看一下啊，就这里面这个代码的字体大小啊。那么大家自己在做开发的时候呢，这个字体大小呢，你可以调到10到16啊这么一个大小啊。那我这里面呢，可以把它为了录屏啊，把它调大一点啊。因为我们这里面有很多同学是采用手机来观看啊，所以说呢，我们将字体调大一点。调哪儿呢？调这个位置 ，Font 啊 ，Font。我们这里面选择这个选项就可以了啊。这里面我们是保证它和 Eclipse 啊，因为我们可能有部分同学呢以前学过 Java 啊，采用了 Eclipse 啊，或者也有一些老的程序员呢以前一直用 Eclipse， 那么现在他转到这个PyCharm 这个工具呢，那么有它这个风格不太一样啊，所以说如果说你想换到那个和你原来的开发工具的样式类似的话啊，你可以这里面选择你想要的这个字体啊，这个是根据个人的爱好来去做啊。你比如说我这儿呢就是选择了这一项啊，然后呢字体大小调到20，然后这个行距呢原来是1啊，我调到了 1.2啊，调到了 1.2。好，这呢是这个别的展示还没有什么太多的啊。好，最后呢你修改完以后点 OK 就可以了啊。好，我们来看一下啊。那么这里面呢是给大家设置这个调试啊。这个调试的话啊，到时候我们在实际开发程序的时候呢，还会给大家去讲。那么这节课呢，我先简单来介绍一下。你比如说，我们在这个位置啊，大家看，我们再去新建一个 Python 文件啊，叫1-2啊。当然你在敲的时候呢，敲上 py 也可以啊。系统不会给你多出2个py 啊，也是一个。我们在这个位置呢输入 print hello word。好，我们打印一个 hello word。那么这个程序啊，如何去运行它啊？鼠标在这个位置啊，选择 run 啊，可以，也可以在这个位置啊，鼠标右键啊，选择 run 啊，可以，也可以直接点击这个位置啊，大家自己看啊，点击这个位置，它还可以点击这个位置啊，就是它这个运行的位置呢
比较多啊，1、2、3、4啊，4个位置。但是大家要注意这么一点啊，那么它在执行的时候，大家有没有看到下面这行语句啊？有没有看到下面这行语句？它实际上是使用的是 E 盘下的Python 点 exe 去执行 C 盘下的我这个腾讯课堂下面myItem 下面的1-2这个文件得出的结果得出的这个结果。所以说呢，就告诉我们，实际上我们通过这个命令窗口也是可以去执行我们的程序的你比如说我们这儿呢，怎么用通过命令去执行呢？一种方法呢就是这样的把它这个命令复制一下 ，copy 一下，来到我们的 CMD 窗口当中没复制上，回车，那么大家看也是会输出这个 Hello World。那么我们再摁向上光标键将这个命令呢再重复显示出来。因为我们设置了环境变量那么设置了环境变量以后呢，我们这个 Python 点 exe 这个文件呢就不需要写前面这一堆了前面也就不用写了，因为它默认会找到这个命令。我们看它是可以的。那么为什么后面这个路径需要我们去写呢？就是因为后面的路径呢，我们没有把它写到环境变量当中。如果说你把后面这个路径也写到环境变量当中那我们这个程序呢就可以简化成 Python 点 exe 可以不用写1-2点 py 就简化成这个了。当然了，你是可以进入到这个路径的这个先作为一个了解回车进行复制我们呢进 C 盘大家看进到这里面去了，我们直接输入 Python 因为当前目录是在这个腾讯课堂这个目录下面下面有一个 myItem 我先进一下 myItem untable 已经进入到 myItem 里面了，直接 Python Python 1-2点 py， 那么大家看一下就可以去执行了为什么这个时候可以简化呢？就是因为我们当前1-2呢是在当前的这个 myItem 路径下，所以它会在当前的路径下去寻找而 Python 呢它在环境变量里面，所以说最后这个命令就可以被简化成这样的了。当然这是通过 CMD 呢去执行它们和这里面呢是一样的那么刚才我们看到这个 CMD 这个命令呢可以运行它，那我们在实际的开发时候呢，我们可以不用它不用它。那么大家看一下这个这个 PyCharm 下面呢还有这么一个叫 Python Console 那这是个什么东西？好，过来了。那么大家看一下这个工具实际上就是我们刚才那个交互式的那个工具就是说我们这个工具呢比较好不用我们反复打开 CMD 了，它在这里面就给我们提供了一个类似于 CMD 这么一个交互式的这个窗口或者像 IDLE 这样的交互窗口，我们在这里面也可以直接敲大家看所见即所得这是临时性调试，可以使用一下那我们一般在写代码呢，还切换到 Run 我们在这个地方去写你说我们写多行，好，我们呢去执行，好，大家看都输出来了。好，那这呢就是我们这节课呢给大家去介绍的内容那至于它里面调试器默认找的那个路径我们在下节课当中呢详细给大家来去介绍。那么有同学呢想要录屏的或者什么，可以扫我的微信或者去扫我们的这个QQ 群都可以。